以下部分的画面在这视频录制的，所以实际上情况还是请各位要正视不得为准哦。Hello Hello， 终于到了我们介绍新角色的时间了。这次要先介绍给各位的角色是本季通行证的新角珍娜。珍娜满级的血量是5400滴，移动速度是中等，满级的攻击伤害是1500。珍娜的攻击是扇形的，也具有贯穿的特性。然后它的攻击键，如果你是长按的话，则可以把它蓄力，让你的攻击距离变得更远。但可能是因为测试服有延迟的关系，我个人在使用普通攻击的时候会感觉到有一点延迟。霰弹速度的话是中等，体感上我认为是跟波可速度是差不多的。霰弹大招的部分则是需要打出5下普通攻击才可以充满，效果是在开启的时候会飞在空中，并且会随着时间从身上落下能够造成900点伤害的炸弹。这炸弹没办法破墙跟击退对手。然后官方的资料上面是写说这个炸弹总共会有8发，不过我怎么算呢，这个炸弹都是只有7发而已。然后大招飞起来的时候是可以越过墙壁的，并且呢会处在于一个不能被指定的状态，就跟普利摩跳起来的时候是一样。那这个大招在使用的时候是跟纳尼开打的时候一样，它是一定会强制你移动的，所以这个大招是会需要你有一定程度的操控性。这个东西除了限制强制移动之外啊，还有另外一个限制，就是你在开纳的时候是没有办法让你填充普通攻击的子弹的。这个限制呢，我认为限制的非常的好，不然真纳它就太容易过墙。那前面这样看下来，机体数值还蛮普通的，怎么会提到过墙呢？接下来就是重头戏了。真纳的第一个能力叫做舞台视角，效果是你在使用大招的时候，你可以大范围的去看到草丛内的敌人。这个效果很 OP。OP 的点在哪里呢？就是这个能力的视野是能够分享给你的队友的，直接让敌人无所遁形，跑的程度也同时上升到另外一个档次。真纳的第二个能力叫做热身彩排，效果是普通攻击的蓄力速度提升30%。这个能力就很直观了，好不好用就看你在对线上有没有这样的需求。再来是武装配件，第一个配件叫做震撼低音。这个配件我是尴尬，但不羞憨嘛啦。它的效果是放置一个音响在地上，然后会每秒对范围内的敌人造成100点的伤害。虽然说这个音响它会扣血，但是它的范围比我脸还大。因为在草丛你被打到的话是会现形的，所以这个配件可以说是比格罗姆的瞭望塔还要猛。如果你的真纳是使用这个配件的话，你可能就不太需要装备第一个能力之心了。所以我个人认为这个配件下修的可能性非常之大。真纳第二个配件叫做完美退场，效果是你在开启的时候，下一次的攻击会把自己给击退，并且是可以越过墙壁的。那蓄力的时间越久的话，击退的距离也会越远。这个配件的效果也蛮不错的，不过很可惜的是，真纳他的大招本身就可以飞起来，所以这个配件就没有一定要装备的必要性。第二个可惜的地方就是这个配件会需要你花费一次攻击，所以就会很吃你使用的时机点啊，也没有办法去立即使用。那第三个最可惜的地方就是，因为刚才第一个配件太强了，虽然说不排除完美退场这个配件在某一些地图上可能会有奇效，但整体看下来呢，还是震撼低音会强势许多。那真纳整体感觉还蛮香的，强势的程度我认为跟上次的伴可能是有得比的，除非你把武装配件给下修，不然如果对手拆不掉的话，真的是超级恶心的一个东西。当然它会香的另外一点也有可能是因为它是人形女角的关系，这只角色的设计风格跟麦克斯是有异曲同工之妙的，说他们两只角色的身形模组还蛮雷同，甚至连他们的造型风格也几乎是一样的。麦克斯他有一个天神造型，在开大的时候会长出翅膀。那新角珍娜则是有一个女武神造型，这个造型呢也是有翅膀。我合理的怀疑这两只角色是有同一个设计师去制作出来的。然后珍娜女武神造型的出场动画非常的可爱，我个人认为这是这次更新里面最优秀的一个造型，特效也非常的有诚意。珍娜介绍影片大概就到这边，接下来的话就是最后一只新角色邦尼。不过邦尼一样要稍等一阵子才跟各位介绍，那我们就下部影片再见，拜拜。